还没结婚的时候报纸上登说我要在哪一天结婚，在哪里结婚，请客会请多少人都出来了。我妈妈在报纸上看到说好啦好啦，这种事情都不用跟父母商量，就是对不起，这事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结果是什么，他们就是有记者跟我爸聊天，我爸只是说出他的愿望，就变成是我要这样做，就人家还没答应要娶我，就我们在上报纸上写的跟真一样，我妈气得要死。